师傅，这能摊吗？能，你给我摊俩，两个是吧？哎，得嘞。葱花、香菜要吗？啊，都要。辣椒、韭菜花、豆腐呢？一个要，一个不要。得嘞，给孩子是吧？几年级了？四年级了。好。来了您嘞。您这个怎么没放薄脆呀、啊？哦。薄脆，啊，是这样啊，可能你们不是我老主顾，啊，不知道，我呢每天早上第一张煎饼都不放薄脆，而且呢是送给你白吃的，那就拿着吧，拿着吧，我再给你摊俩，不，摊一个就够了，师傅，摊多了吃不了，那不成。吃得了吃不了那是您的事儿，但是我这规矩破不了啊，不能破。等两个多小时了，真的，天这么热，你就不能给个好脸吗？吴宗凯，宗凯，哎，你怎么大白天在这耍流氓？你还生气？你不宗凯？你还生气呢？你不宗凯，我喊人了啊！我叫了啊！我上。你瞧你，哎，哎呀，不是，都说了，北京姑娘不记隔夜仇，你倒好，隔了多少夜，怎么还记着呢？那得分事儿吧啊。有的事儿一秒都不用隔，有些事儿一辈子都不成，就没有中间这条道？没有。好，我就喜欢你这样，特别好，我就喜欢北京姑娘身上这种爱憎分明的劲儿。我给你点个赞。你那是让我上班迟到了我知道，我送你去，保准迟不了的钥匙给我。我真不用你送，您该送谁就送谁去啊。什么话呀、啊？我就该送你，我只该送你，别人我都不送。你说的倒好听，我做的也不差呀、啊。什么叫说的挺好听的？哎，我就不明白了，你在网上那么挺我，怎么私下里就这样啊？啊，得理不饶人，不依不饶的，有完没完呢？这你就不明白了吧？这才是北京姑娘，一码是一码。我该挺你的时候挺你，我该贬你的时候我绝不手软。你让开。贬嘛？我大老远来就是让你来贬我的，随便贬，只要你能解气，好吗？你给我让开。你到底贬不贬？你到底让不让？你到底贬不贬？你到底让还是不让？你不贬我贬。你不让是吧？干嘛？哪儿去？跟我来这套是吧？朱姑，你太过分了。朱姑，你可别逼我啊！我跟你说，我跟范晶晶是真的什么事儿都没有，真的，你爱信不信啊？要有事儿您还有这待遇啊？是啊，你还是相信我不是？你现在就是生我的气对吧？你说怎么才能不生气？你说吧。哎，你过来。不是，你先把那车窗放下来，我听不见。哎，你早说不完了吗？哎，早说不了了吗？说。回家面壁思过吧，你。哎，师傅，
在，想要花店吗？来了，猪猪，哎，快进去看看吧。怎么了？进去就知道了。快快快！猪猪来了。哇，好有钱了。江师傅，马师傅，哎呦，猪猪来了，今儿挺早啊。老不是骑电动车来的吗？我这电动车只要是不堵，保准比你来的早。猪猪，你行啊。什么行啊？我算看出来了，你是真人不露相，咱们团里也就属你这个了。你们那一个个一大早都怎么了？真不知道。哟，赶紧去化妆间看看吧。啊，走走走，张师傅，走走，那儿在，哎。什么情况啊？啊，师姐，你可算来了，我都羡慕死你了。你羡慕我什么呀？这花不会是送我的吧？你不知道啊，这全都是送给你的。真的假的？哎呦喂！瞧瞧瞧瞧，这戏演的真好啊！你不知道谁知道呀？你不告诉人家地址，人家知道往这寄吗？真逗！刚一搬进来的时候，我就知道今天晚上肯定有人睡不着觉了。你以为别人都跟你一样啊？就这些花，姐我还真看不上。我只是想提醒一句。甭管您是想炫富呢，还是想秀恩爱呢，这都没关系。但这是工作的地方，公共空间，您不能影响大家工作吧？你别说了啊，我现在就把这些花搬出去，行吗？师姐，你搬什么呀？我看啊，就你不属于大家。哎，这满屋子花挺好的，挺香的。我说怎么就你这么一个人在那儿放味儿？你说谁呢？说谁呢你啊！我就说你，我告诉你，你走开！你说你说谁呢？你说谁呢？说你说谁呢？你说谁呢？我问你啊！哎，行了行了行了，你跟他吵什么呀？别气了啊！我要不吵，他能走吗？天天在这憋死，还那么臭。行了行了，哎，师姐，他们说这些花都是何先生送的，这何先生不会就是那个小警察吧？可是看这出手，也不像是一个小警察能干出来的呀。喂，你是抢了花店还是抢了银行啊？你装什么大头啊你？怎么说话呢？我这不想给你个惊喜吗？惊喜，只有惊。跟你说个正事儿啊，中午能不能赏光，让我请你吃个饭？不如就同意了啊，中午11:30，你家楼下见 ，OK？ 你还有钱请我吃饭啊？神经病！哎，嘿，敢挂我电话？大爷，再给我来一个。您这煎饼还真好吃，说明你懂行啊。我这面里啊有秘方，是吗？以后就给您这买了。好嘞。真这么好吃吗？真的，你看这是我刚买的，觉得没过瘾，再来一个。那行，给我也来两个吧。您先来一个成吗？这位大哥跟这儿等半天了啊。哦，那好吧，反正您不是天天都来吗？我天天都跟这儿。不要是您想吃，您明儿早点来，想吃几个，我给您摊几个。真有礼貌，您的谢谢，先给您搁这。得嘞，老家就这么教的。哎，说你该别扭了。城管来了，城管来了。哎，城管来了，您先走吧。啊，城管来了，您先走吧。走。
来。哎呦喂，你可算是接了电话了。怎么了？怎么了？我昨天给你打了一天电话，你怎么会关机呢？都快急死我了。有什么可急的呀？我能不着急呀？哎，儿子，你在哪儿呢？外边呢。外面？外面是哪儿啊？啊？我去找你，咱们一起中午一起吃个饭呗。别，回头再说吧。哎，我话没说完呢。我跟您说啊，以后没事别给我打电话，有事我会给您打电话的，好吗？先这么着吧，拜拜。喂，喂，哎呦喂，哎，你说说这话没说完，把电话给挂了，行不行？我不吃。夫人呐，嗯，老爷的风湿犯了，起不来了。怎么又犯病了呀？是呀。哎，你这样吧，过两天让阿宝呀从美国再给他带点药来。哎，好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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你去备车去，我要出去一趟。好嘞，夫人。哎呦，大爷，您吓死我了！快，您撞死呢，在这儿。不是，您看把我车撞的。不是，你赶紧起来，赶紧起来。哎呦，我说我怎么那么倒霉呢？你说我这大早上刚出门就碰上你这么个衰东西。说跟你说话呢，大正，过来。夫人，怎么回事？一卖煎饼老头把车给撞了，有事儿吗？我看人是没大事儿，车坏不行，我得让他赔。哎哎，别装了啊！你过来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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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过来！你过来，过来，过来，过来！你看看你车给我撞的，大爷！来来来来，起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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来！哎呦，哎呦，哎呦，哎呦！大正。夫人，就他那样还能赔得起吗？你跟他没完了！行了，走吧。不是，那不让赔了，两万块呢。还有好多事儿，走。行了，别装了。赔不起。哎呦，对不起有什么用啊？我车给我撞了，耽误事儿呢。走了。今天我太太啊，这个人好心善，算你走运。好啊，好啊。起来，不跑了吧？你这车没收了啊！我告诉你们，把人赶紧带走，省得再这样乱撞人。
了，拜拜。哟，二师兄，今儿没出去啊？哟，师傅，没出去，忙着呢。没忙，没忙，随便看看，随便看看。哎呦呦呦呦呦，不是，怎么了？没事，没事，没事，没事。是跟人打架了，还是让人给撞的？那甭管我，没事。我看看。你身上没钱吧？没钱。哎，有钱我就取了，是吧？没钱我给你放回去。哎哎，那还俩呢，你没看吗？还蓝的，蓝色的那里有钱。看了看了，红的也没钱啊，都没钱。蓝的有点。别不要了，花吧，拿去银行取了花。谁花不是花呀？肥水不流外人田嘛！不是老朱，你什么意思啊？开开玩笑就得了，你跟我指桑骂槐是不是？我这不是怕你没钱花吗？不是，我就关心关心你，看看看看你还有多少钱？谁说我要拿了？哎，朱元吉，你说我是你爹，你什么样我能不知道吗？你关心我，关心我。你是不是不信任我？别人信不信任你啊？那是你自己做出来的。哎，以后这问题甭问我啊，哎，问你自个儿就成了。别人信不信我是一回事，你信不信我是另外一回事。你从来就没信过我。等会儿，干嘛？这点钱够你把我扶进去的吧？啊，二兄，等着我说谢谢呢，我就。人穷志不穷，拿着您的存折，拿着您的钱，找何心去，啊！
哟，怎么着？是不是来看看我躺地下了是吧？没事儿，只要我自个儿能坚持住，什么事儿我都能做成。哎，小人之心，啊，能不能改改？今天算你赢啊！走着，哎呀，哎呀，噔噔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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噔慢点啊，哎，慢点，哎呦，您好，请看一下菜单。先来两杯白水。好的，不是，怎么不点菜啊？钱包拿来。干嘛？钱包给我。您就带了60多块钱，还想请我吃大餐呢？年头谁用现金结账？微信转账你不懂啊？傻不傻？你什么意思？你说我傻是吗？我不会转账啊。我漏，您不漏，赶紧点吧。说说你的罪行吧。我有什么罪行啊？你不知道你什么罪是吗？我真没罪了。干嘛？我有罪，成吗？别跟这儿闹啊！多人看着，多地方人坐呀。那你说不说？说说说，我有罪，我有罪，坐下坐下坐。两口子吵架了。你说吧。不是猪，麻烦你，你来给我这罪定性成吗？这还用定吗？勾引女同事罪呀！我去。天地良心呐，我真没有故意。我的女同事，我同事喝多了，我总不能让人顺着墙根溜达。喝多了就让你送她回家，喝多了就可以靠你肩膀上。要我喝多了，我得是靠这成吗？不成，不成你还干？我错了还不成吗？我不是来靠了还不成吗？这事怎么能了啊？怎么了？你说怎么了？我错了，我以后再……等会儿。牛来了，我说这么多人，给我留点面行吗？说不说？回去回去。说不说？是吗？差不多。说。我何信发誓，从今往后，除了我们家猪猪以外的任何一个女人，甭管她是喝多了还是没喝多，我都不可能让她来靠我的肩膀。要是靠了怎么办？
看饿死。喂，什么？怎么回事啊？什么情况啊？在哪家医院？成成成，我马上过去啊。怎么了？我爸被车撞了，现在去医院呢。啊，不是，事儿我能跟这儿待着吗？不是，我弟说您被车撞了。是啊，你弟弟说什么你就信什么，你自己脑子呢？那肇事肇事司机呢？你别跟我说话，不想听，也不想看见你。哎，不是，爸，您有气不能冲人家撒呀，何鑫他也是好意。不是，他是黄鼠狼给鸡拜年，是来看笑话的，也就你傻。哎哎哎，怎么能？别顶嘴了，叔叔都这样了啊！我边待着去啊！知道我跟医院的，还惹我生气。爸，您没事吧？那个，我弟呢？他找厕所去了，等他回来了我就回家。行了，爸，您就别耍小孩子脾气了啊！来都来了，肯定要检查完再走啊。是朱莉吗？哎，对对对，给，先去二楼拍个片子。哎，好。走吧，爸。慢点啊！哎呦！我来吧。您没事吧？我来，我来。哎，松开，松松开！干嘛用不着你？是我。我说你到医院了还较什么劲呀？片子到底拍不拍了？不拍后面都排队呢。哎，拍拍拍拍拍！马上去啊！马上去。福，那个后面人排队呢，您先别较劲了，咱走吧。那么大劲儿干嘛呀？较劲？没有没有，怕拽不动你。来，往这边走。好。来，家属在外面等着吧。哎。那个，我爸这腿不行，我们要不……那就儿子跟着进去吧。来，爸。走，叔叔。走。来，慢点。来，坐那边。这儿是吧？对。来。慢点。慢点，慢点，慢点。哎，好了。来来来，先坐下。好。耶。来，把这防护服给他穿上。哦，这还挺沉的，这怎么穿啊？王孩子，我来，我来，给你套上。申各位，你好。我怎么看你这么眼熟啊？啊？我啊？啊？认错了？不对。我就说嘛，这度假村的警察是不是你啊？哎，我看看，你认错了，真是他，肯定没错。不是我，不是我，你看，不是穿小裤衩这造型啊，我是印象深刻，特别有意思。你看，对对对，哎，这里，大夫，啊，让我看看呗。行，没问题。您这这么大新闻您不知道？您看，多好玩一造型。错了，哼！你什么时候对过呀？大明星合张影好不好？哎呀，来，哎，叔叔，啊，叔叔，你让吧，你别，对，哎，躺下，躺下，躺下，哎，躺下也行，对。来，看这边，看这边，嗯，哎，给我一个，哎呀，哎，来，这样，笑一个，来来来，笑一个，哎呦喂，真棒！
哎呀，现在可红了，是网红呢。对呀，你干嘛救那女的？女的多坏呀，认识的还反咬你一口，说你是坏人。真是的，你看啊，大夫。哦，不好意思，一会儿把我捂中暑了咋办？不好意思，不好意思，您躺好了。啊？你跑哪儿去了你？我上趟厕所啊，我回来你们就没影了，也不知道给我打个电话。你还有理了你？啊？我来这都20多分钟了，您一个厕所上时间也太长了吧？我拉肚子不行吗？蓝绿沙漠屎尿多。哎，咱爸到底怎么回事？你问我，我问谁去？这么大事儿？我不问你，我问谁啊？我是他保姆吗？啊，他出去回来他就这样了。你别跟我瞪眼啊！你瞪眼我也不知道。有本事到时候爸出来你问他。我就问你，我就问你，问你怎么了我啊？我这一天出去上班了啊，现在这一家三口就我一个人挣钱，你一大小伙子天天在家躺着，我让你关注关注老爸怎么了，这点要求难吗？那你怎么就知道我在家躺着呢？你哪只眼睛看见了啊？还有啊，别老拿钱说事儿啊，不就管你借过那么几次钱没还你吗？啊，给你就行了，别叨叨了。我先说两句也不成了是吗？不成啊，朱建起。不成。有事儿说事儿，啊！妈已经不在了，爸也好不容易出来了，我不希望咱们这个家再少一口，你明白吗？你在家待的时间长，你就多关心关心他，算我求你了，成吗？你这话说的，我怎么那么不爱听啊？什么叫求我呀？啊？他再怎么说，他也是我爸，啊！我跟你说呀，你要是真想让爸高兴，你就换一男朋友。你看，老爷子肯定特别开心。我这说你呢，你提我男朋友干嘛？老爷子的心病就是你男朋友。你看你把他换了，老爷子开心不开心？叭一下，身体倍儿棒。你还别不信啊！这医院怎么也没空调啊？大妞，给我点零钱，买瓶水去。没钱。快点快点，我给爸买水去，到出来老爷子叫渴。快点，给爸买水啊。爸还吃东西呢，这胃空的多难受啊！哎，别哭了啊，到时候爸出来以为我欺负你。臭小子！哎！哎，慢点，慢点！哎呦，我来晚了。哎，怎么了？哎呦，慢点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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怎么样？没事儿，那个等半个小时出结果，应该不会有什么问题，放心吧。脸皮可真够厚的，都这时候了还谈笑风生。叔叔是这样的，这事儿啊说来话长了，但是您真的是误会我了，真的。什么叫就误会了？网上都报了，那还能有假呀？不是，您不能信那个，网上都以讹传讹，都不实，真的。你听我跟你解释，哎，这不是你们什么情况啊？什么什么情况啊？带着他满世界的丢人是不是？都丢到医院来了。不是，他怎么了？你别问了。不是，他怎么丢人了？你天天带着手机，你不知道啊？连我都知道了。我看你姐呀，跟着他什么都没学会，装傻充愣，装傻充愣倒是学会了啊！不是，我怎么装傻充愣了？我都不知道你们在说什么呢。爱知道不知道？我问你，
他拍那些照片是不是你都在啊？哎，没有没有没有，这我一人，跟他没关系。我跟我闺女说话呢，你搭什么茬啊？问你了吗？啊，就你那点小心眼我还不知道，你想把自个儿摘清楚了？我告诉你啊，要是你一个人，问题更大。不是，叔叔，这事儿其实啊，不像我刚才说的那么复杂，其实挺简单的。我刚才说错了。你错了。我错了。对，你错了。你又错了，瞧见没有？哎哎哎，这人嘴里就没句实话。哎，刚说完的话，哎，翻脸就不认账。爸，我也不跟你们这儿矫情。建奇，走了，走走走走走走走。爸，爸，您说您。慢点，叔叔。好好掂量掂量啊！来，让我搂着你点。慢点啊！你别跟着掺和了，去去去。好好掂量掂量啊！哟，这销魂小舞步可以啊，走着。嗯，臭小子，学我是不是？哼。他怎么知道啊？这叫好事不出门，坏事传千里。哼。哎，跟他怎么说他都不信呢。走吧，走吧。还是让你姐送我回去吧，你那胯子太颠，坐着我不舒服。